代表我对其他的人可以成就。所以他这里的经典的经义是说，我们从一个人让我们产生慈爱心，练习成就之后呢，我们应该要把这一种慈心的经验、慈心的成就呢，扩大到其他的众生。先从一个开始如果是我们连一个都没有成就的话，那其他不用说那这个是大概是它的含义。那第二部论呢，就是无碍解道那如何以5种方式遍满慈心解脱？慈心解脱呢，在阿含经它也是通于慈心观。这个解脱也是禅定的意思有时候它不一定是解脱烦恼那个解脱它是禅定的译名Vimokkha那就是八解脱、八深处，有听过吗？这个解脱有时候是禅定的译名然后就是即愿一切有情，无怨无害，无忧快乐。所以这里其实它也是4句哦。你看愿一切有情，无冤一句，无害一句，无忧，然后快乐。所以这里总共有4句的，3或4句，就是愿一切有情无冤，愿一切有情无害，愿一切有情无忧，愿一切有情快乐，是这样子祝福的啦那这个有情呢，是指什么呢我们待会再讲那第2句呢，就是愿所有的生物，上面的有情是1，大家可以写一个1那他说5种方式嘛第一个是有情，第二个呢是生物，第3呢是生类生类，那第4呢是人，所有人就是普特伽罗啦那第5呢就是所有的动物。我们这5种方式来让慈心扩大就是有生命的有情，对不对？那也许大家会问说，这个有情这个生物，这个生类到底是指什么内容呢我们在20页的地方有说明的，大家可以翻一下第20页20页，其实是在19页的最后一行啦第19页的最后一行，以5种方式修慈心解脱第一个就是有情，那有情呢就是指呢，由于贪求欲望，还有呢我们的五蕴身心请看20页20页，就是染着我们的欲望，还有五蕴的身心的执着，这个就叫称为有情。就是简单讲，就是这个五蕴就是色、受、想、行、识嘛简单现在的用词就是身跟心我们的五蕴身心。那执着是自己的那个就称为有情。所以我们看第4行除了执着根身或者是6根的众生称为有情以外呢，那远离贪欲的圣者也称为有情，对不对？他们也是有生命的嘛，所以有情呢，它是包括什么？凡夫圣人。所以说，愿一切有情，没有痛苦，拥有快乐，这个包括圣者的，就是因为圣者还是在有生之年嘛所以它的内容有情是包括凡夫跟圣人的。好，再来第2段，有习者就是我们前面的什么呢？生物前面的生，它前后翻译不太一样请听到论很奇怪这个越剧翻译的用词非常的不一致。有习者就是生物，那有习者是什么呢？就是有出入息的生存者就是有呼吸的众生。那第3类呢，就是生类，生类就是由于出生而存在，就是生下来了，所以它存在有生命，所以这个是生类。那第4类呢，就是人，就是一般我们讲的普特伽罗就是人。
那第5类呢就是动物，那动物呢也第20页这里是提到个人，有没有？个人啊，它也是我们的五蕴身心。那也许大家会问说，那这些通泛称为有情，不是可以吗？对不对？啊，为什么还要这样分啊？其实，在佛典里面呢，有情不只是这5个名称，它还有呢20几种名称。啊，在般若经有25种来26种名称啊，一切受者、一切生者啊等等。那这些就是我们要关照的对象啊，就是散播慈爱的对象。它是一样的意义的啊，不是不同啊，都是有生命的有情。那要怎么散播呢？请看21页啊，21页就是用这四句话来散播啊。先有情啊，你看哦，第2行第1种，愿一切有情无冤，有没有？刮胡2呢，愿一切有情无害啊，就是无嗔。那第3行呢，就是愿一切有情无忧。第4呢，就是愿一切有情快乐，就是安乐。那在这4句当中，你觉得哪一句比较明显？那就以那一句来遍满我们的慈心，就是你可以选择一句就对了，选择一句啊。所以我们呢，迟一点我就要给大家，我们来一起练习啊，选择一句或者是4句都来养成自己的慈心啊。好，我们回到第4页，倒数第2行啊。那除了无碍解道呢，最后一部经就是慈经啊，慈经里面也是只有说到呢，愿一切有情快乐安稳幸福啊。那这一些经论呢，都没有说到对自己修持，那不是矛盾啊。那我们来看论主怎么回答啊，请看第5页。这并不矛盾啊，因为诸经论呢都是依这个安止定而说，以自己为范例啊。这个安止定呢，我上次没有解释啊，我说后面有解释啊，但是我们好像要出现很多次啊，所以我还是稍微讲一下好了。安止定又称为什么定啊？根本定，又称为根本定。就是一般我们讲的初禅、2禅、3禅、4禅或以上，那它有5禅支啊。第一个呢就是寻，第2呢就是视，第3喜，第4呢乐，寻思喜乐，第5呢一心或者是定，一心。那这个就称为5禅支，它一定要具备这5个，所以叫做5禅支，5种禅支。那寻为什么有这5个心所可以成为安止定呢？它这个寻视呢，在我们的日常生活里面也是有的，也是有这2个心所的，但是特别在禅定里面哈。它有寻，就是一般我们讲就是找目标，有没有？比如说了哈，我现在在这里听课，我能听到外面的声音吗？各位，可以吗？但是如果我的心哈，我不让这个寻心所去分辨那个声音，你能分辨是汽车的还是摩托车的吗？就未必能够分辨到，你只是知道外面有嘈杂声。我们会去寻找声音到底是什么声音，那个就是寻心所来。所以我们在禅修的时候呢，寻心所就是找寻，因为我们的心很散嘛。我们坐下来的时候呢，我们的心都是又想到早上的工作，又想到谁，我们的心都是跳来跳去。但是佛法教导我们呢，你要找一个目标才能，你要找到培养定力的目标，那个目标才帮助我们成就定。所以这个寻心所呢，就是你要找到你的目标。
我们前2堂课在坐禅，师父跟你们说，我们的目标是什么？我们的所缘，呼吸，对不对 ？OK， 所以呼吸就是我们要寻的，我们寻心所要去找的对象 object， 就是这个呼吸，就是这样子而已。但是很奇怪哦，我们通常，师父教大家说你要注意呼吸，没有注意到1、2次哈、我们就会跑掉了，我们的心就没有在这里了，就没有办法守在这里。你看哦，我们一般人都说，你叫我研究科学可以，我可以坐在这里10小时、24小时都没有问题，对不对？因为我的目的很清楚，我研究这个呢是我的饭碗，你知道吗？是我教学的饭碗，所以呢，我非常的愿意，纵使有什么困难，我都会安置自己的心呢，做到最好的研究的成果出来。那我坐14个小时要到美国，坐飞机，对不对？坐10几个小时，坐在那里10几个小时我们也可以呢，非常的安耐自己不会想得太复杂，就是因为我的目标很清楚，我到那里就有的玩了，就是可以到另外一个国家，目标很清楚。但是你看很奇怪，我们佛法教导我们说，你要成就定力，你就要找一个目标，不管你是念佛也好，或者是出入息也好。那师父说，你要把你的寻心所只是放在一个地方，而已10分钟，你觉得容易吗？很奇怪为什么？你们觉得很奇怪我可以做10几个小时做一个事情我可以做一个工作，我可以这么专注的做太太叫我做什么，我都可以放下，我就是专心做我的研究，还是做我的工作。但是为什么我们注意呼吸10分钟，我们就勉强不到让自己的心那么安住 ？Why？ 为什么？不是我是说，为什么我们的心没有办法让它一直住在这个地方？散乱，还有呢？没有集中心力进行。那还有呢？我刚刚之前讲那个，就是说我们做一个研究10几个小时我都可以不分心，因为我知道它的功德，你知道吗？我成就后的功德。但是我注意这个我注意呼吸我们的相信的力量相信的力量有没有这么强就是我专注10分钟，我专注了1个小时，我真的相信纵使今天不能，我如果能够勉强自己10分钟、1个小时，乃至1年、2年，我如果相信佛陀的话，注意呼吸的话，我一定能够成就禅定。我们的这一种信力有没有培养起来？有时候没有的啦，因为我注意有时候没有，我就放又念佛号，然后注意了没几个礼拜又换，每天都很像换衣服这样换那个法门，所以永远都得不到禅定。那如果是说我们相信一个法门，如果相信到真的是让自己的心能够踏踏实实的这个寻心所踏踏实实的就只有专注在呼吸，这里头一定是有信的啦，有信力、信根在里面的，它里面的成分就一定有在。我相信这个方法佛陀讲的一定没错，或者这个禅师讲的一定没有错，因为我就尝试看看我们没有尝试都自己不让自己全心全意，那你说是师父的错吗？是佛的错吗？都不是，因为我们没有全心全意嘛。OK， 那这个是第一个咯虚。那是什么呢？这个心所是什么呢？这个心所其实它的目标也是针对这一个呼吸的。也是针对这个呼吸，那怎么说呢？寻呢，就是比如说我坐下来的时候，我们的心还是很散乱的，对不对？还是很零散的，
零散的。那我要告诉自己说，我要把注意力呢放在人中这个地方，注意我的呼吸，把我的心慢慢收摄到放在这个人中的时候呢，这个寻心所嘛，对不对？拉到这里来的时候呢，我要跟自己说 ，OK， 师父说10分钟，那就10分钟，我就其他的东西都放下，我就好好的让自己住在这里10分钟，让自己持续不断，然后呢，耐心的让它完成10分钟，这个就是4心所。那在论点的譬喻呢，就说好像一只蜜蜂，它在花丛里面呢要找花。当然嘛，你不能说我这里飞一下，那里飞一下，像永远它就没有花粉吃，对不对？所以呢，蜜蜂它也要有自己的任务，就是它要找好自己的目标，哪一朵花，然后它就飞过去嘛。飞过去之后呢，它要停在花上面，停在花上面，然后观察，真的是可以吸这个花粉，那它就住在那里，慢慢的吸饱为止，它才飞开，飞离开。所以我们把心抓紧的，注意呼吸呢，那要停留在上面啊，停留在上面就是4的心所，4的心所，这样可以吗？一个是帮忙找目标，一个是让心停留在这个目标上面，就叫4心所。所以这2个如果没有配合的话，就整天就是寻心所了。比如说了我注意呼吸，待会我的脚麻我们的心就被那个马拉下去了，你知道吗？你注意不到这个呼吸的，你的寻心所立刻会去跑另外一个目标，去找你更明显的位置，比如说脚麻了，脚痛了，所以你的寻心所就跑去找那个痛，忘记了你的所缘，这样，那你也没有让这个寻事呢住在对的地方的话，也没有办法成就禅定，这样明白吗？所以这2个心所其实是很重要的不难，但是要做得到也不容易那喜呢是什么呢？就是更进一步了，就是说我们如果找到目标，让心安住在这个地方上呢，持续的话，持续一段时间，它会升起喜悦。为什么？因为呢，你可以控制自己的心有外面的声音或者是脚有麻，你不会被那些干扰了，你不断的提醒自己，那个都是不是我的所缘，你会挡掉其他的所缘。那一直住在这个地方的时候呢，久了，因为我们的心没有散乱，而且也不会被其他的感受呢拉过去，所以脚麻对你就没有那么大的影响力，你知道吗？因为你的注意不要放在那个地方，所以呢，当你一直注意你的呼吸的时候呢，脚麻也不当成是一回事。那当我们做的真的非常好的时候呢，其实气都有在动我们的气脉都有在动，所以气脉有在动的顺畅的时候呢，自然的久了它会升起喜悦。我们对这个方法会产生喜悦，因为我每一次安住在这个呼吸上面呢，那我的身心就能够安顿，我的心就不会凌乱那能够让它安住在一个地方，它就会产生喜悦，然后会产生种种的内乐。这个乐当然不是什么快乐啦主要就是我们内心的内乐就是一些对于这个所缘不再散乱的内乐。当然一心就是心一尽性嘛这个另外一个翻译就是定寻思喜乐定也可以。那其实它完整的名称呢是心意尽性。就说什么叫做定呢？它的定义其实不难，就是我们的心住在一个所缘上 ，only one， 一个所缘上，那个就叫做定。如果我们的心注意呼吸，然后又跑掉了，住在第2个境麻，第3个境痛，超出第1个的，超出1个境的，那个就不叫做禅定了。所以禅定就是把心住在一个所缘上，然后持续不间断，那个才叫做定，这样了解吗？所以有些人说我入定我能够
观察到身心非常多的这种刹那生灭的这一种，其实这一种当然也是有可能，因为我们心静下来呢，你可以看到非常多身体身心的变化，对不对？但是这一种观察还是属于比较初阶段的了，还没有到定啊。如果真正到定的话呢，它这一种感受也是会停止，就纯粹是只有所愿啊。所以我们如果是一个有机会练习禅坐的话呢，那我们尽量就是让自己这一种心能够培养起来，它一定是对我们有很大帮助的啊。好，来我们继续看第5页啊，第2行啊。诸经论提到说，愿自己没有痛苦，愿自己快乐，是以自己为例子啊。那即使是100、1000年以这样子的方式来祝福自己快乐，对自己修习慈心，绝对不会得到安治病的。对自己对自己，所以对自己呢有没有用？有用，但是它不能够让我们得到禅定，很奇怪哈。但是呢，它就是有用。为什么呢？因为如果是我们对自己不慈悲，其实我们也没有办法对其他的众生慈悲啊，就是以自己为例子。那自己的身心如果能够经常让自己住在这个四无量心慈悲喜舍的心境上呢，那我们的心才会跟他慢慢的熟悉，就成为我们的好朋友啊，经常往来的处所啊，所以叫做泛住。那以自己为例呢，还有另外一个意思呢，就是说以自己的身体、自己的身心为实验室为实验室啊。为什么呢？因为大家可以慢慢现在观察自己啊。如果是说我们的心境啊，我们坐下来的时候呢，我们的心境安宁的话呢，我们的呼吸就会宁静。如果是我们坐下来的时候，心情是很浮躁的，我们的呼吸就是浮躁的。所以呢，禅修的指南呢，它告诉我们说，我们的心一改变呼吸就会跟着改变。我们的心一改变呼吸就会跟着改变。那如果心能够稳定，比如说我们坐下来，不管现在有没有功夫，但是我们坐下来能够让心安定下来、稳定下来的话，那其实是要从身体的稳定开始做起啊。那如果身体稳定了，不浮动了，那我们的心也会跟着稳定不浮动啊。那如果身心都稳定不浮动呢，那要放松的话，才有真正的做得到放松啊。那如果没有的话呢，是比较困难一点啊。所以这一段呢，主要是说我们的心，对自己散播慈爱呢。第4行是以自己为例为一切众生，也为一切众生的幸福安乐所以世尊说，以心观察所有的地方，没有发现比自己更可爱的人。大家同意吗？同不同意？非常同意，对不对呢？他人都是爱自己的，那爱自己的人就不要伤害别人因为每一个众生都爱护自己所以在我们待会可以看一下这一本散播慈爱这一本，他就有提到就说真正善待自己或者是让自己幸福的人就是体证涅槃。体证涅槃就是让自己最幸福快乐的人。因为我们说有家庭快不快乐？刚开始快乐啦，对不对？慢慢的就甜酸苦辣会有的啦不是只有快乐而已。但是真正的这种安稳的快乐呢，那就是涅槃好，我们继续看第2项第2段刮胡2。
对可爱的人修辞。这个可爱的人不是他长得很 Q 啦哈，或者是长得很可爱，不是的。这可爱的人就是我们内心欢喜的对象，我们内心欢喜的对象。那对自己遍满慈心之后呢，那为了容易继续修持，所以我们对可爱、尊重、恭敬的阿舍离，或者是跟他相等的人，这个阿舍离就是我们的师长啊，跟着修学业处的师长叫做阿舍离，或者是和尚啊，或者是皈依的老师、皈依的师父、剃度恩师等等，或者是跟他相等同辈的人。那意念他们的功德，意念什么功德呢？啊，别人对他们的赞叹啊，或者是他们的戒行清净、学问很好，那我们就意念他们的功德。在禅修里面的这个意念啊，这个三体这个字呢，在佛法里面是很重要的，就是这个意念啊，大家不要只是想到很简单的用词，在佛法里面呢，意念就是三体。就是一般我们讲八正道的正念就是这个念，所以它这个念呢，其实它有很多意思的。我们要成就定，最重要的就是要有正念。所以八正道就是正念才正定，所以念呢是得定的最重要的一个方。除了其他的，比如说吃不要吃太饱啦，睡不要睡太多啦，这种是物质的帮助，但是真正我们心要帮助我们得定的是念。所以这个意念是什么意思呢？它有两个意思啊，一个就是，一个呢就是我们专注我们的心啊，我们的心专注在一个目标啊，专注在一个目标啊，就是那个。那另外一个念呢，就是重复的，让我们的心重复在一个对象上，不停止啊。那所以念呢，通常都是你专注在一个所缘上，然后重复的保持不间断的让它养成习惯。那我们的念就会增强力量，增强什么力量呢？注意所缘不会散乱。所以五盖啊，散乱的心、掉举的心就不会影响我们，昏沉也不会，因为我们让它意念的力量加强啊。那往下看，那就以这一种方法来修学慈心啊，就愿使善人，愿使阿舍离快乐，没有痛苦啊。对于这种人是容易成就安止定的。那这一个呢就蛮重要的，所以我上一次第一堂课有跟大家说，其实我们学习慈心观哦，到这里为止就可以一直练习了，不用往下看。因为呢，他说，如果是对自己修持，只是一种让自己产生慈爱心去面对众生，但是真正要观察散播慈爱的所缘，就是第一个就是对敬爱的人修习慈心。敬爱的人如果成就了，再往下看；如果第一个都不能成就下面就不用看了，看到了吗？如果按照禅修的标准是这样，你这个如果没有成就其他的，下面不用看，下面的都是只是一种善心回向给他们这样，但它不能成为我们的所缘，因为你连第一个都没有成就这样，所以我希望大家回去做一个功课，你们不要张大眼睛看着我，做功课很痛苦，对不对啊？不是啊我是要你们去找一张照片，一张我们尊敬的老师的照片。当然你可以找我们自己的父母啦，也可以。如果是说你觉得父亲或者是母亲，我最尊敬的也可以。但是有时候亲人不是那么容易的在大比婆沙论说，有时候亲人要散播爱心给他，反而难。没有什么关系的人容易。比如说我们讲堂我教说，这里你散播慈爱给我们同学们，没有问题啊，因为我们很少见面啊，对不对？散播慈爱也很应该啊但是如果是说，我要你散播慈爱给你的弟弟，对吗？给哥哥，我们大家心情很清楚嘛，
他有什么缺点我都很清楚，你叫我用散播磁来给他，散播不出来了，对不对？所以有时候亲人反而困难我们，你知道吗？很困难。所以呢，如果你不要找自己的亲人，就找尊敬的老师。所以我要大家找一张照片，下次看看能不能带给我们分享，大家带一张啊，就是你找一张照片。我说要怎样的照片啊？半身到哪里呢？肩膀对不对？大概是2寸照片，对不对？2寸大头照那一种，但是你可以不要洗到2寸那么小啦，可以大一点。但是就是它的 size 呢，就是人头，然后到肩膀这里就可以了，到肩膀这里啊。那最好有慈祥的那个样子的啦，不要很苦的样子。因为我想大家找一张不管你是什么老师都好，或者是你想找出家众也可以啊，你要找院长也可以啦，先自己找院长啊。那我想我可能会找泡禅师啊，因为泡禅师的脸相很可爱，你知道吗？胖嘟嘟的这样。那他还活着，然后呢，他也是我们尊敬的阿舍利这样。所以大家可以找一个找一张。那下一次呢，我们就可以来练习一下。下一次，因为我们下个礼拜停课一次嘛那所以要到16号才上课，所以大家有2个礼拜准备这张照片你准备好了那我们上课的阐述的时候呢，你就可以拿出来看一看，然后闭上眼睛看一看，闭上眼睛。你要让这个影像闭上眼睛，它都现在你的眼前才可以。你不能说模模糊糊这样不可以所以我们先从一个尊敬可爱的对象下手来练习那如果是我尊敬的阿舍利，我尊敬的师长，我散播慈爱心给他。那如果能够持续不散乱不昏沉，那才是慢慢有接近禅定的滋味了。如果我们意念一下子又不见了，又变成是仇人。仇人不用看照片的啦，立刻就出来了。那个就要再拿起来看一下，这样所以我们在修学慈心这个功课呢，就是大家会去找一张照片，可以吗？没有的话你就亲手画咯。因为如果你没有找到一张观察的所缘的话，是没有办法修慈心观的。一定要找一张好，那我们今天上课就讲到这里了大家有没有什么问题吗？有没有？电脑里现在很方便嘛对了，你用 A4 的纸来列出来，不一定要有颜色的啦黑白的也可以，现在复古嘛好，那我们大家休息10分钟，提早一点进去。